这个经典感应，杜老师刚才讲过了。我先准备一个导体，请记得哦，导体也是原子所组成。像我选了一个金属导体，这金属导体它只是可以让电子在上面随便乱动、自由移动，所以称之为叫它对于电子的束缚力是比较小的。所以每一个金属原子，它周围的电子都是可以随便的移动的。就好像这里面有非常多的可以任意移动的电子存在在这，我们称之为叫做电子海。你看过海吗？海里面的水是可以自由的到处的去徜徉，没错吧？所以这里面的电子也是这样子的。不过请你记得哦，杜老师讲了这么久，只告诉你电子可自由移动，质子可以吗？质子是不行的。